好，继续我们就带你看，政府一直说打房哦，那么在台北地区，特别是双北地区，应该这么说，来看这个房价真的有被打下来吗？好像慢慢的感觉到有一种量缩，价稳就是涨不太上去哦。我们来看看，特别是在蛋黄区最新的实价登录的记载，在台北市东区的一品大厦，一品大厦这个住户最知名的就是联站。好，那么这个一品大厦，它是在这个古早时候，台北市应该说最早一批的豪宅，一楼的店面最近有一户成交每平254万，你会说很贵。但是如果把这个数字跟其他东区的金店面来行情比较，其他的金店面行情大概都要300万起跳哦。所以呢，其实你说254万好像不贵耶。那么除此之外呢，也看到了今年在三月份8000万以上的豪宅成交的案例，居然三月份一户都没有。这位在敦化南路后面的巷子，而这里就是一品大厦的后方。而这间店面呢，最新实价登录是以总价7800万元成交，登记的买家是裕创科技董娘廖敏娟。这间店面总坪数30.62坪，其中包含地下室约5坪，换算每坪成交单价254.7万，这和附近动辄一坪300万起跳的店面一比，几乎是85折价格。南侧的效益当然是不如北侧这商圈来的这么逛街人潮、消费人潮这么多，所以基本上这种每平250几万的行情的话，应该在于成交价格来讲的话，应该就是目前评估过可以接受的行情了。所谓忠孝东路北边就是忠孝搜狗这一面，店面售价每平站上800到1000万不是问题，每个月租金一平也有1到2万行情价，但是往后退一条巷子，不管是售价或是租金立刻掉一半，又往后面价格递减。而忠孝东路以南的店面行情也不如北面行，有一点闲钱啊，想在这个金华地区买一些资产的话，我想在东区买个店面，大概这种想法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啦。基本上一品大厦未来可能长期会有一个都更改建的效益啦，那基本上在东区商圈的话，可能是基于保值的一个想法嘛。蛋黄区房价是否微微松动？最新实价登录统计资料也显示，今年1月到3月，8000万以上的豪宅成交数量逐月递减，到了三月份竟然一户也没有，是2年来首次出现，市场观望气氛相当浓厚。三立新闻林松斌，丁信。